孩只是走在大街上，这时面包车里突然冲出几个男人，将女孩套上麻袋装上了车。女孩拼命挣扎，可在麻药的作用下，女孩很快丧失了反抗能力。他们将女孩带去了一间秘密实验基地，当女孩再次醒来，已经被关进了一间犬舍，她的脖子上被套上了沉重的铁链，任凭女孩怎么掰扯，项圈都是纹丝不动。眼看逃跑无门，女孩不禁陷入了极大的恐慌，她开始拼命呼救，可四周一片寂静，看来整间犬舍只有女孩一个人。突然女孩听到门口传来动静，她伸出头一看，才发现铁门外有一个戴着面具的男人正死死地盯着她。女孩有些害怕，喘着粗气强迫着自己冷静下来，好在面具人也并没有对女孩做些什么。到了第二天，一个神秘人在女孩面前放下一碗狗粮，女孩刚要说话却被神秘人喝止，女孩还是壮着胆子问她在哪里上厕所，神秘人则是指了指女孩身后的小水沟。等神秘人走后，女孩端起地上的狗粮闻了闻，虽然肚子已经饿得咕咕叫，可出于人的自尊，女孩还是没有选择吃下狗粮。第二天送食物的人又来了，当他看见地上的狗粮时有些生气，为了惩罚女孩，他不仅没有给新的食物，还将之前的狗粮也一并收走。在之后的两天，男人也都没有出现，直到第三天才将食物送了过来，依然还是那味道酸爽的狗粮。不过这一次，饿了这么多天的女孩再也顾不得尊严，狗粮刚一放下，女孩就迫不及待地去抓，可神秘人这一次却故意将盘子放到了女孩无法够到的地方。女孩实在饿得不行，手脚并用，最终靠着自己1.8米的大长腿，这才终于够到了盘子。女孩对着里面的食物狼吞虎咽。然而就在这时，犬舍的最末尾竟然传来了一个男人的求救声，看来是有新的实验对象被抓进来了。女孩心底升起一抹逃生的希望，她用力敲击盘子，尝试和男人交流，可女孩做的一切并没有得到回应，反而因为食物里的药再次陷入了昏迷。直到第二天早上，女孩也没能醒来，神秘人用脚踩了踩女孩的腿，女孩还是没有反应，神秘人不禁摇了摇头，贪睡的小狗可没有早餐吃。为了惩罚女孩，神秘人将女孩拖到了一个水池，随后用水枪给女孩来了一个清凉沐浴，女孩瞬间惊醒，她对男人的行为感到愤怒，可她的反抗也只是让自己过得更惨。洗完澡后，神秘人将女孩拖走，到了晚上，女孩冷得浑身发抖，只能蜷缩在那块破旧的毛毯上。而女孩不知道的是，她的一切行为都被监控拍了下来，屏幕上还有人在分析她的表现，并对接下来的实验进行调整。女人一觉醒来就被关进了一间犬舍，为了防止她逃跑，脖子上还被套上了一个项圈，每天的食物都是气味令人作呕的狗粮。终于这天，女孩被带出去放风，见到身边没人后，女人不顾喇叭里的劝阻，朝着围栏外跑去。然而刚跑没几步，女孩就感觉自己呼吸越来越困难，原来神秘人早有准备，给女孩换上了一种高科技项圈，只要女孩不听话，就可以远程操控项圈缩紧，让女孩无法呼吸。可尽管如此，女孩还是强撑着来到铁网前，只是女孩没有料到铁网上也被捅了钉。等女孩再次醒来时，发现自己已经被关回了犬舍，而身后还传来了一个男人的声音。女孩探出脑袋，发现在犬舍的末尾多了一个胡子大叔，两人隔空开始交流。男人名叫亚当，同样也是几天前被关进来的。在这种特殊的环境下，有一个能够说话的人极大地缓解了他们内心的孤独和焦虑。不一会儿，送食物的人来了，女孩被关了好多天，对此早已经习以为常，她端起食物正准备开吃，却被亚当阻止。亚当说食物里下了药会让女孩产生幻觉，可女孩却安慰亚当吃饱了肚子才能更好地逃出去，但亚当还是不肯吃食物，甚至还挑衅地朝食物里吐口水。神秘人瞬间暴怒，拿着电棍就冲了进来。女孩想替亚当求情，结果自己先挨了一棍子，亚当也没能逃过一劫，被神秘人狠狠教训了一番。他再次醒来，发现又有个男人冲到了铁门边，他似乎是想要逃跑，结果被追上来的神秘人一棍当场打死。神秘人发现小美后，按下手里的遥控，窒息感再度起来，小美很快晕死过去。等小美再睁开眼睛时，发现她和亚当之间的距离变得更近了，仅仅隔着一堵墙，两人开始密谋如何逃出去。这天，神秘人又来送狗粮，亚当趁机一把将他拽过来，用手里的铁碗猛砸，神秘人当场被打晕。亚当抢走了他身上的钥匙，准备带着女孩离开。可让人意想不到的是，女孩突然反水，趁着亚当不注意，用铁碗砸晕了亚当。女孩对着监控大喊，很快几个神秘人赶了过来。原来女孩才是这场实验的策划人，为了拿到更真实的实验数据，这才亲自参加实验。同时，这场实验的对象从始至终都只有亚当一人，女孩不过只是一个影响条件。来看亚当在特定的环境下会作何反应。亚当醒了后，发现自己又被关回了犬舍，他们根本不明白发生了什么。女孩解释说，这是亚当在药物作用下产生的幻觉。亚当也没有怀疑。男人四肢被死死绑在手术台上，随后一个头戴面罩的神秘人走到了男人面前，他拿出小针管，对着男人的胳膊注射了一针致幻剂。很快，在药物的作用下，神秘人在男人眼里变成令人恶心的可怕怪物。男人被吓得惊声尖叫，可在这无人知晓的实验室，没有任何人会来救他。
而另一边，女孩也被绑到了手术台上，神秘人也给她注射了一针致幻剂。可按理来说，实验的致幻剂都是由老大直接保管了，哪怕是这场实验的策划人女孩也没有权利随意使用。这一幕正好被屏幕前女孩的闺蜜看见，她质问眼镜男对女孩做了什么，眼镜男却说自己只是用了一点镇定剂。闺蜜还是不放心，在深夜来到手术台上检查女孩的情况，陷入幻觉的女孩将闺蜜看成了外星人，顿时被吓晕过去。闺蜜再次找到眼镜男对峙，想要终止实验，眼镜男却不同意，两人为此大吵一架。好在闺蜜事先和老大通了电话，很快老大赶了过来。他们的实验是正儿八经的行为实验，所有的实验对象都是自愿参与的，可唯一有权利使用药物的只有老大一人。老大对眼镜男的行为很是气愤，当即命令闺蜜终止实验，将女孩带出来。老大质问女孩，为什么这里所有的志愿者答案都有，却只有女孩和那个被关的男人亚当的答案是缺失的？女孩无法回答，于是她突然抱起，将老大活活掐死。原来女孩一直暗恋亚当，为了和亚当在一起，甚至不惜利用这次实验将亚当抓起来和他关在一起，企图利用这样极端的环境来培养感情。而另一边，作为助手的眼镜男其实也在试验过程中心怀鬼胎，因为他也一直暗恋女孩，想要通过这个机会得到女孩。于是眼镜男趁闺蜜不注意给她注射了一针麻醉，随后利用窒息项圈将女孩抓住。等闺蜜再次醒来时，发现自己和亚当被关在一起，意识到不妙的闺蜜向亚当说出了一切真相。女孩为了追到亚当策划了这一系列的实验。而另一边，女孩看到闺蜜正在背叛自己，心里对闺蜜充满了怨恨。与此同时，眼镜男走了进来，如今这个局面正是眼镜男一手促成，只要断绝女孩和亚当的幻想，说不定自己就可以上位了。但在此之前，眼镜男还有些小礼物要送给女孩。眼镜男推着女孩来到另一间犬舍，这里关满了男人，他们都是伤害过女孩的前男友。而眼镜男作为终极舔狗，决定要为女孩报仇。眼镜男本以为女孩会很感动，可面对眼镜男的激情表白，女孩却有些无奈。I thought you were gay。他推着女孩来到了关着亚当和闺蜜的房间，让女孩在闺蜜和亚当之间选择一个下地狱。女孩毫不犹豫地选择了闺蜜。然而女孩按下按钮后，亚当脖子上的项圈却开始收缩。见到女孩慌乱的模样，眼镜男忍不住笑出声来。他越发觉得自己做了一个聪明的决定，只要杀死了亚当，就一定能够和女孩在一起。最终女孩亲手杀死了自己心爱的人，女孩悲痛欲绝，抢过平板启动了自己脖子上的开关，随即将平板摔碎。这下该轮到眼镜男慌了，眼镜男急忙用钥匙打开女孩脖子上的项圈，可不想被女孩一拳干倒。女孩随即带着闺蜜逃了出去，可很快女孩就被眼镜男给堵到了死角，眼看女孩就要被眼镜男掐死，好在闺蜜及时出手，一棍子将眼镜男打晕过去。等眼镜男再次醒来时，发现自己脖子上也被套上了一个项圈，可就是这样，女孩还是不解气，又拿来电棍。本以为故事到此结束，可下一秒，女人的记仇能力不容小觑呀。好了，以上就是今天电影的全部内容，不管你来后不来，娜娜每天都会为你守候。